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你来到我们的频道武术新传遇见残毛老师。非常荣幸，我们再次邀请了武术大师残毛老师一起来到节目当中，跟大家一起探讨关于武术方面的任何的题库。再次感谢你的时间，我们先跟残毛老师打声招呼。大家好，观众朋友，你们好。好，老师，朋友想询问您。因为我们刚这个扫墓季节过了嘛，所以很多朋友回来之后发现，家里祖坟有点情况。他这个问题是说，坟墓毁坏没有修缮，有何影响？老师这一题可能要拜托你一下了。没有修缮，他已经知道有问题，但没有修缮。谢谢。现在的经济条件特别好，所以现在的坟墓在做的时候，可能都做的会比较华丽一点，比较坚固一点。那回推50年以前就好了，那时候经济没有这么发达，几乎你到公墓里面去看，大概都是土堆，立个石头，立个砖块。那有钱人家立个墓碑，还刻个字。所以我们每一年的上山头去扫墓，为什么会用扫这一个字？为什么不用拜墓？会用扫墓。第一个用扫这个就是清洁我们的坟墓前面，要把它打理干净。是。那有人会带锄头、带本机、带榔锹上去，还要带镰刀，就要把杂草砍一砍，然后看看那个土堆、那个坟头里面是不是有哪里被老鼠钻洞、被蛇钻洞、有凹陷的地方，就顺便把它填补，把它弄得漂漂亮亮的。让他感觉到好像这个房子经过了修缮一样，所以每年的上坟头本身都是要修缮先人他的住居，所以我们人住的叫做阳宅，先人住的叫做阴宅，而不叫死宅。阳宅就是活人住的，阴宅叫做没呼吸的人住的。所以为什么这一个扫墓在我们的五大节里面它很重要？当我们先人他的住家环境如果都有破损，对，那我们阳间住的就可以找师傅来修缮。那阴间的先人他的阴宅有破损，阳世子孙都不帮他了，还指望别人帮他吗？我有烧纸钱给他，烧纸钱给他，他能拆的也是阴的，阳间的东西他总不能叫他们化成蚂蚁来搬土，把它填上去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观众朋友这个问题也蛮可爱的，都明知有破损了，还不修缮，这第一个我觉得比较奇怪的地方。好，我们假设你们就算想修缮，其他房的可能不让你动，那这样会有没有影响？吉凶未到，先有兆。这一个先人的阴宅竟然显现哪里不对了，那就知道你们的哪一房可能会有什么不好的事情。是，所以完整的东西跟破损的东西，一看就知道破损的，你还不修，出了事情后悔都会来不及。所以问我有没有影响，保证有影响。那因为破损的位置不一样，到底是在哪一房会出问题？那因为破损的位置不一样，会出什么状况？有人是官司莫名其妙会开始出来，有人是生意开始不知道哪里出问题，钱被倒。那有人无名病会考倒医生，所以你就知道说我们的阴宅先人他只要住不安宁，我们阳间的子孙想安宁也难。但是不见得一个破损每一房都会不好，因为每一房的站的位置不一样，破损的点不一样，可能会集中在某一房。所以如果我们大家族有哪一房提出说我们先人的风水哪里出问题，我们最好不要挡，因为他可能已经受不了。我们当然没有感觉，他们有感觉的会受不了，所以我们应该有参与感。大家一起把它修补，我相信这样会比较圆满。是，谢谢老师帮我们这一题解答。当然，更深的是说，哪一房破哪里，还跟哪一房是受影响最大，还有关联的。对啊，对啊。那真的非常谢谢老师，至少已经跟我们说到了说，如果已经有一些破损，先人都住不安宁了，
我们怎么可能会安宁？好，再次感谢老师的提醒。谢谢老谢谢老师师。好的，各位朋友，我相信这部影片非常重要，记得分享出去给更多朋友，让大家一起来认识财茂老师的好智慧。订阅、按赞、开启你的小铃铛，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，拜拜。拜拜。